心，可是你是迷到你命令的现象，这里面就有几个错误了哈，已经消失了，你认为它还在，所以你第二念是回应什么？第一念，那第二念回应第一念的话，你就变成刚刚第一念本来是心，就变成所，变成相，变成外境，第二念变成心。那再继续用的话，变成第二念跟第三念的关系的话，第三念变成心，第二念变成什么？相，或是外境，或是手，变成能手。而且有能手的时候，你的心的相就会相续不断，相续不断就会有一个，因为有一个主体的，有主体的我就在这些现象里面，我们叫轮回，生死轮回。像从生死轮回，从没生死没轮回的来讲，算不算罪？所以你从头到尾都什么？要罪。那你即使你可以讲说你造善业，对不对？可是有没有我跟善业有个对立？所以它这个就起心动念不会是罪。这样算不算你的经验？这算不算你的经验？好，那现在讲说，人家没有罪的人哈，他这个能所，他通过，当然就是你是要我们叫做参话头，或是默照，或是那一个三三昧啊，你们听过空三昧、无相三昧啊，还有无错三昧啊，我们叫三三昧，有的叫做三门。我们的禅宗的他们叫进入三门啊，1、2、3的三门就是三三昧，三解脱门叫做三门啊。假设你这个懂了啊，那你一直反问，我们那什么是我啊？脱了的实质是谁？父母为什么会出两代的什么是我的本来面目？一直反问，然后这些能所的生灭现象全部什么停下来以后，这时候你的心处在一种宁静的状态啊，它不动。像我们的心是什么？会在什么？会在这个现象当中什么取向？有没有？这边取，这边取，这边取，有没有？那到时候你那个取向的模式停下来以后，你的心处在一种无所造。你的心无所造，但是无所不造，这有点难懂，我来解释一下。你们有没有看到太阳？太阳有没有要特意要照哪个地方？对不对？没有，对不对？他们也要照哪个地方，可是是不是无所不照？没有，这差就是我们的心哈，心的本质跟太阳一样，无所不照，只差我们的心不是有一个像太阳的形象，太阳是还有一个什么一个圆圈嘛啊，对不对？而且有个太阳在那边放在那边照，对，我们的心是无相的，可是它照的功能跟太阳一样，无所照。因为无所照，所以你无所不照。那我们那颗心，每个人的心都这样子哦，每一个人的心都处在无所不照的状态，但是我们的心会什么？会去照什么局部，有没有？最明显的，你的心已经照身体了，就是你一张眼你就把身体跟外境切割为二，对不对？那除非说你用禅修的方法，我的心、我的身体跟外境的界限消失，这个你睡觉就可以了嘛哈。睡觉的时候身体就不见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睡觉你的身体跟那个这个界限就不见了呢？那我们是禅修，身体跟外境融合为一。那如果你就继续禅，然后你的外境，你所感这个东西又消失了，那最后还有一个东西最难的就是虚空也要消失，我们叫做虚空粉碎。一般人很难想象说，虚空既然可以粉碎，所以一般你听到我们有那个话佛叫做虚空粉碎哈，讲不清楚。就是《楞严经》在讲虚空的时候啊，
他说，他是做一个比喻啊，虚空非常大，对不对？那虚空当中有一片云，一片云跟虚空比起来，它是多少比几？虚空里面有一朵云，没办法比，对不对？你把它扩展到那个什么太阳系、什么银河系，那都是属于虚空嘛。那云跟虚空比起来，就是我们叫什么？无限跟什么？一跟无限算不算？我不要讲算吧，一跟1000万好了啦，一跟1000万，所以那一个虚空极大，对不对？云极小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的空性、佛性，也就是当前你这颗心啊，你当前这颗心跟虚空比起来，虚空相当于是一片云，那我们的心相当于虚空，这样可以清楚吗？所以当你的心不要再局部造了以后，你这个全部放掉了以后，十方的虚空是什么？无量的世界就在你的心中。所以这一个你们知道，《阿弥陀经》不是讲啊什么？什么以天曼陀罗啊，什么其度众生，常以清赞歌以什么？歌以清赞什么？以众苗啊，其度众生，常以清赞歌以什么？供养他们，其以时时还到本国，还记得吗？我是背起来，但现在突然间也变得不顺了。他就是在一念当中可以供养什么？他方10万亿佛，就是因为你的心无所造，只有这些全部的这些他方世界都在你的心中，我可以一念什么？可以全部供养。那但是我们把我们的心，假设我们的心在这个不同的对象抓，你自己什么？自己设限。那我们最喜欢抓的是抓身体。所以只要有一天你的身体的感觉不见了以后，我们的经验是打坐以后就有一些不可思议的力量就跑出来了。我记得我们有一次我们去香港打七那就有一个菩萨说，他闻到斋堂的那一个什么煮什么东西呢？我们香港的禅堂离斋堂大概200公尺他闻得到，而且他去的时候刚好跟他什么闻到的东西是一样的。那我就问他说：“你那时候是不是身体的感觉？”我讲是。他说重点不是这个部分，不是神通这个部分，我们重点是这个部分有了以后，你比较容易知道说，我的身体的感觉不见了，可是能感受的心有没有消失？没有。那一些什么，这个圆满天下无口过的人是他的心跟外界的界限消失了以后，这时候有没有看到人？还是有色相，但是他不会认为这个色相是什么？是别人的，这是我。你身体不见了以后，有没有办法定位为别人，来定位为你？没有办法。全部你，名什么东西就是你。这时候你在讲话的时候，话就是心。我们一般是我讲话嘛，你有个身体有没有？那一个讲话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在讲话的当中，请问你在讲话那一刹那，请问话跟心是2样东西还是一样东西？2样还是一样。在讲话的那时候，话跑出来的时候，那时候你又是有一个话，又是有一个认知的心，这2个是一样还是2样？这是我用分析的，应该是2样还是一样？是话先来，还是心在感知，还是话跟心是同时的？心先启动。
你看以后你去读那个，他们是两个是同时的。讲的就简单啦，海水先动，也是波浪才出来的，还是波浪跟海水同时出来？海水本身就在那里啊。对，啊，所以说你是波浪的形状先出来，还是海水先出来，那波浪再跟着出来？因为我说要起来，那波浪马上跟着起来，还是两个同时的。那你现在啊，你的心啊，无相的心产生嘴巴的现象，就语言，对不对？产生语言的现象，还有你的心产生动作，我是先动，然后再身体起来，还是它会同时？它是同时的，但是呢，它起来，比如说我讲你的时候，你就是心。他说好的时候，你已经消失了，他们就变成好。但是我们觉得你还在，所以就变成什么？有这个东西被我讲了，那叫能所。这样跟你分析，大概可以懂。那有一天如果你是去用体验的，没关系，这是一个事实，那你就想办法，我怎么去操作我的心，能够变成进入这种状态？那整个佛法就是什么？给你一些观念，其实就是要引导你。你本来就是有这种什么，这种潜能，我叫做什么？众生皆有什么？佛性，还有众生皆有了什么？如来的什么？德性，只因为什么？妄想、执着，还有什么？分别。那现在最难懂的就是妄想、执着、分别是什么？没有正确的去理解。我大概有讲过了，执着，你们知道执着是什么吗？执着根据我一般的调查啊，你不听我叫执着。那这个有够执着，是不是？执着不是执着，你认为色身是我，执就是当作。我们以假为真，叫做执，那着是狠狠的抓住执着。就你执着现象里面有我，这一个色身，这个色受想行识里面有我，叫做执着。所以那种就是什么无所住的心，心不住相的那个心，就没办法显现它的无穷尽的功能，叫执着。所以他们讲这句话是没有错的，只是你没办法去体会那个执着。还有分别啊，没办法讲分别也是一样。我不要分别，请问他还有没有分别？不要分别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几个字后面基本上是隐藏了什么？他们是现象清清楚楚，分别就是清清楚楚，就是照啊，感知的清清楚楚。但是他不会去什么抓住这个是我，那是我，全部都是我的东西。这个是要讲的，可是有一天体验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是这样的状态。你的心处在一种类似什么？类似处于一种静止的状态，有没有？都是清清楚楚的，但是静止会不会像那个 spotlight， 那个叫什么？聚焦是不是？聚光灯。就是你那个摄影机嘛，叫特写了啊。请问镜子会不会特写？不会。我们喜不喜欢特写？不是喜欢而已，就是你随时随地都来特写，对不对？因为在这边，那假设你把特写的东西放掉以后，他们叫就六三一叫分别一切法，不起分别想。我们看那个也不容易懂啊，我就是几个你可以作为你以后努力的目标，就是我的心无所造，不起一
个特定的相，无所造，然后变成无所不造。你如果无所造、无所不造的话，那执着啊、分别啊、妄想就什么全部消除，然后你的什么觉性就出来了。因为你的空性、觉性，它一直处在无所造的无所不造，叫做什么？叫心无所住，心不住在任何一个对象，然后而生其心，能够产生它种种功能，产生讲话的功能，包括骂人那时候也没问题了哈，骂人变成是度化众生啊。我记得有一次，不是有一次啊，好多次，是骂我，最早刚出家没有多久就被骂了，我也瞪回去了。苏花姐，我比她还凶，他们当时就讲，哦，不行啦。对，慢慢的，他就是要骂我骂到我愿意让他骂这样子，我还不错，我这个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不知道怎么样啊，就是说，这个师父骂我的话，那我不再讲说我对他错，我就第二步就跟他说，师父骂我的时候，我如如不动啊。有一次在骂我的时候，我发现我的这个什么火大还是跑上去了，然后再一直努力，有一天他在骂我的时候。我们下面的那些我的粉丝哈，就说郭行没有那么差嘛，怎么说一直骂？我说，哎，告诉你哈，我现在已经进阶到可以让在大众骂我的，那个是很难得到的福利呢。因为我们有一些法师，书当中骂他就私下里说，师父拜托你在大众面前不要骂我。结果师父怎么讲？我们某法师叫我说在大众面前不要骂我。要讲这个什么？当你自己没有能所以后，你骂人就是要什么？要帮助徒弟，因为徒弟会觉得有个能骂和被骂，他用骂你，看看你是不是什么能所能够消融，所以他们没有火过的，因为他不会觉得我在骂你，因为不会觉得我在骂你，才能够化解力比他凶，他们好像什么不行啊。我们一般人有没有办法？一般你在骂他，已经是我在骂你，对不对？然后对方跟你生气的话，你就什么？哇，那个心就不知道多久才能够什么平静下来。他们不是，他们骂、安慰、讲什么话都是工具，可以瞬间变来变去的。为什么？没有我在骂你，没有，全部都是他们都看到大众之心。那我们的心经常就是这种功能，那只是因为像这种东西不容易听懂，对不对？要讲到像这样很不容易的啊。这个有点知道。不过这个真的就是你听懂了以后，然后你自己内化，然后你自己又能够这个观念转化为实践，这要时间的。但是我想，我这样讲合不合理？是不是可能？你心本来就有可能啊，你骂人家，对不对？你骂人家，你可以就是马上就是平静，对不对？这就是心的功能嘛。我们时间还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是不是要休息了？好，后面。